东方2022战略演习继续在俄远东地区及日本海相关海域进行。上周六进行的全员全装全要素实兵实弹合练，央视军事又披露出更多现场细节，当中有何看点？俄国防部还发布消息，中俄海军演习期间，在日本海中部演练了联合搜索和攻击假想敌潜艇科目，这一设计如何体现两军互信程度？中方此次海陆空三军均携带主战装备赴俄参演，对加深中俄战略协作伙伴关系有何积极作用？来看报道。上周六进行的东方2022演习全要素实兵实弹合练，中方参演部队的陆上战术群和空中战术群密切协同，展开防守反击作战行动。按照合练作战计划，由99式坦克和04A 步战车组成的前沿防守队率先发起攻击，随后防空分队利用双35高炮、便携式防空导弹对敌空中来袭目标进行毁伤拦截。与此同时，部署在阵地后方的火力打击力量对敌装甲集群实施有效压制。这次合练，我们充分运用第3代主战装备的性能优势，把一体化指挥平台与侦察手段有机结合，打通了侦控打平的指挥链路，有效地缩短了战场反应时间，兵种合成作战能力得到了显著提高。作战地域上空8架歼十 B 战机组成空航突击队，快速锁定目标，确切方位，对敌防空导弹系统实施多波次精确打击。本次演练，我们要在陌生环境内快速完成对打击目标的精确锁定。为此，我们加强空地协同配合，采用目视搜索和地面引导相配合的方式，调整进入时机，优化攻击模式。首轮火力打击结束，敌前沿防御力量被悉数摧毁，数十辆步战车和坦克组成的机动反击队迅速前出，综合扫雷车使用火箭爆破器为步坦进攻开辟通路，机动反击队穿越烟幕向敌发起追击，坦克和步战车在行进间对敌要害目标进行集火打击。同时，由武装直升机组成的陆航突击队使用火箭弹对敌装甲装备进行毁伤，在空地一体火力联合打击下，敌方残余力量被全部歼灭。中方陆上与空中战术群高效的协同配合，离不开后勤保障的强力支持。这次演习，中方派出了陆海空多个军兵种参演，作战信息的实时准确传输对于通信保障要求很高。同时，境外陌生地域的复杂气象条件和多国部队参演构成的复杂电磁环境，也增加了通信保障的难度。据央视军事报道上周5探营的介绍，在中国参演部队的指挥所周围架设了非常多的天线，在指挥席位和官兵住宿区的帐篷里也安装了座机电话，官兵还配发了专用手机，能够实现中国营营地到演习区域到国内的全时通信。我们针对境外演习特点和通信保障要求，依托各类无线通信手段互为主备，严密组织电磁频谱监测，确保了指挥信息链路全时不间断。通过开通话音、视频、数据多种通信业务，保障指挥机构利用指挥信系统和各类移动通信终端，高效可靠的指挥控制实兵演习行动。此外，境外演练也考验着气象分队、装备维修保障分队等的后勤保障能力。有分析认为，实战化的演练不仅考验着装备性能与作战部队人员的军事素质，更考验着后勤保障力量的厚度。而这种境外无依托、陌生环境下的演练，对于提升解放军相关保障力量的实战化素养具有非常关键的作用。这种能力可能只能通过实战化练兵来提升。这次的演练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因为域外你本身人生地不熟，不如国内的这种条件这么便利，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就会很好的锻炼和检验这套体系，包括硬件、包括流程、包括人员的训练是不是到位。如果到位的话，那么就说明这3者的结合非常的好，而且非常的有效，非常的实用。从此次的合练画面中可以看到，中方参演部队可谓精锐尽出。99式主战坦克、04A 步战车性能在参演的坦克装甲车辆中居于前列。歼十 B 战机和同场的俄罗斯苏 35S、苏 30SM 也处于一个水平线。俄罗斯也几乎把压箱底的装备拿了出来，其中包括不少敏感装备。
俄卫星通讯社周日报道称，在演习期间，俄军使用克拉苏哈电子战系统保护该地区军事基础设施和部队免遭假想敌空中雷达侦察，特别注意保护野战指挥所、防空系统和军事编队等。同时使用伯里索格列布斯科2电子战系统检测和定位模拟敌人的无线电电子装备。另外还大量使用先进的海底动物和小树林电子战系统，对假想敌的电子系统进行干扰和压制。而中方海上战术群的装备也非常引人注目。南昌舰是我国自主研制的055型万吨驱逐舰首舰，是所有参加演习的各国舰艇中技术最先进、综合作战能力最强的水面舰艇。该舰装备新型有源相控阵雷达和远程防空系统，大型垂发系统可发射对空、对海等导弹。而盐城舰是我国自主研制生产的新型导弹护卫舰，东平湖舰是我国自行设计建造的新一代大型综合补给舰。据俄卫星通讯社周日报道，俄罗斯国防部称，在东方2022演习期间，俄罗斯太平洋舰队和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的军舰在日本海中部演练了联合搜索和攻击假想敌潜艇科目，双方进行了搜索区域划分，并开始反潜战术行动。据介绍，俄太平洋舰队的一艘潜艇扮演假想敌潜艇。时事评论员秦真对深圳卫视记者表示，搜潜及攻潜本身对一国海军就是一个非常高阶的科目，涉及到空中搜索、发现后的定位攻击，甚至还包括己方潜艇的配合。所以相关科目由两方联合执行，就更加考验双方的协同配合。包括你发现目标，比如中方发现目标，怎么把目标信息传给俄方，同样俄方发现怎么传给中方。而且我觉得是不是简单的传递，比如说只是通过这个语音电话的这种传递，还是说有些数据硬件的分发？如果要真能达到数据硬件的分发，说明两军的这个演练的协同已经融合到相当一个深的程度了啊。总之是一个需要高度配合、高度互信啊，而且高度的这种联合在一起的，才能完成这样一个复杂的任务。据此前俄国防部发布的消息，俄太平洋舰队参演舰艇包括克雷洛夫元帅号指挥舰、响亮号、完美号和俄联邦英雄阿尔达尔齐坚扎波夫护卫舰3艘大型登陆舰以及辅助船队船只。值得注意的是，南昌舰、盐城舰及东平湖舰都和俄海军有过合作。其中2014年，盐城舰和俄舰艇参加叙利亚化学武器海运联合护航，南昌舰和东平湖舰则参加了中俄海上联合2021军事演习。尤其是南昌舰和克雷洛夫元帅号指挥舰，更是领衔去年的中俄海军首次海上联合巡航。环球时报就援引专家的分析称，中俄舰船在东方2022演习结束后，非常大可能会开展第2次海上联合巡航。去年10月，中俄海上联合2021军事演习结束后，中俄海军组成联合编队，自彼得大帝湾海域出发，横渡日本海，经金青海峡进入西太平洋，穿越大隅海峡后抵达东海海域，完成首次海上联合巡航。期间，双方组织实施了联合航渡、联合机动、实际使用武器等多科目演练，展开了突破性的深度合作。当时，新华社引用中方导演、中国人民解放军北部战区海军少将副司令员柏耀平的评价称，此次联合巡航进一步提高了双方海上联合行动能力，摸索了常态化联合巡航的组织和协商机制。秦真认为，中俄再次组织海上联合巡航是非常有可能的，而且可能进一步走向常态化，这无疑对加深两国战略互信、提高各自的海上作战能力、共同应对海上威胁能力有积极意义。现在美国把中国作为竞争对手，也一直把俄罗斯作为假想敌啊，在远东其实对俄罗斯包括美日的基地对它也有很大的压力。那么这种联合的巡航肯定也是为了应对美日的这种对地区安全造成的这种威胁。俄罗斯总统普京已经开始了他的远东之行，行程安排也是满满当当。除了访问勘察家、出席东方经济论坛，还要亲自观摩东方2022军事演习。那您认为普京此行希望传递出哪些信号呢？是的，童迪，普京前不久刚刚前往俄罗斯的欧洲飞地加里宁格勒视察，很快又飞赴远东的勘察加半岛，可谓是马不停蹄。请留意，这可不是普京的外访行程，每一站都是在俄罗斯的国内。这一再让我想起俄罗斯国徽上的那只双头鹰，一只盯着西方，
一直盯着东方。他再次提醒我们，俄罗斯是一个横跨欧亚大陆、幅员辽阔的超级大国。环视一下俄罗斯当前面临的国际环境，俄乌冲突持续延烧，赫尔松方向的拉锯战持续升级，与欧洲的关系发生结构性损伤，一时半会这个伤口很难愈合。再加上能源出口砝码叠加地缘板块碰撞，俄罗斯的整个西线都处于战略承压的紧绷之下。俄美关系就更不用说了，拜登总统已经狠话说尽，对普京个人的人身攻击再一次刷新了大国博弈的历史下限。美俄这对冤家且得纠缠一会儿。那么，普京此刻造访远东，想传递什么信号呢？我想题眼在于“安全”二字。首先是国内的政治安全。不可罔顾的事实是，俄罗斯此刻正身处一场战争之中，哪怕是局部冲突，它也极大牵扯了国家的资源与精力，随之而来的国际制裁也极大消耗了国家的经济动能。民生虽不至于大踏步的倒退，但俄罗斯人民确实过起了紧日子。在多重压力之下，保持国内的政治安全稳定，尤其是做好基层民众的工作，就是普京必须着力之处。其次是国家的经济安全。正如我刚刚所讲的，俄罗斯的执政者一定会将自己视为国徽上的那只双头鹰，他的施政逻辑也必定遵循着东西两大战略方向。从经济格局的角度出发，俄罗斯确实就有两大经济论坛，一个是圣彼得堡国际经济论坛，另一个就是即将开幕的东方经济论坛。这两大平台，一个聚焦欧洲方向的经贸关系拓展，另一个则聚焦亚太方向的经贸合作。眼下的俄罗斯正在面临经济制裁与贸易围堵，如何协调好那些反对制裁俄罗斯的国家，如何团结好那些尚在观望的国家，普京肯定有话要说。最后是国家的战略安全。当俄乌冲突进入白热化阶段，俄罗斯国防部紧急调动了东部军区的陆军、空天军单位驰援西线。国际上一度有人认为俄罗斯在远东方向出现了战略真空。那么，普京此次造访远东，就是要以实际行动粉碎这种误判与想象。他上一次亲赴现场观摩军事演习是在今年2月的俄白联合军演。那么此次他给予东方2022军演同等的高规格，想必众人也能读懂他的意志。另一方面，东方2022战略演习正在稳步推进，中方参演的解放军陆海空兵力已在预定区域展开实兵实弹演训。那您看到了哪些有意思的细节吗？自军改以来，解放军各军兵种的军事训练标准进一步提升，聚焦实战化背景。无论是在国内的训练场，还是远赴国外参加国际联合军演，在营区里吹响集结哨的那一刻起，部队就已经进入了实战化演训的状态。就以此次东方2022为例，陆军方面，我们派出的是北部战区陆军第79集团军某合成旅的2000多人精干力量。这个旅的前身曾是我军历史上第一个机械化师。军改以来，他们扎根在祖国的东北，主要担负朝鲜半岛方向的应急机动与战略响应任务。此次军演，他们闻令而动，从驻地出发，通过铁路机动，跨国部署到俄罗斯远东的乌苏里斯克。就地展开之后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构筑自己的野战营区。通过官方报道，我们得以窥见这个营区的奥妙。单从指挥部的架设方式就分为中方导演部、联合战役指挥部、实兵参演部队3级展开。在谢尔盖耶夫斯基训练场，我们得以窥见中方参演地面部队的力量配属情况。这是一个重型合成旅所属合成营的典型模板，配属了99式主战坦克、04A 重型步兵战车以及07B 122毫米自行火炮、双35自行高炮等等。这都是我军现役的第3代主战装备，信息化程度高，协同作战能力强。此外，这支合成营还得到了来自陆军航空兵5直10、5直19、空军航空兵歼十 B 的力量加强，共同完成了一次陆上战术群防守反击作战行动。
实际上，在此次演习中，解放军公开展示的陆上战术群编制就是基于陆军合成营作战单元灵活编组而成。它在具体的作战运用上，与俄军在乌克兰战场上大量使用的营级战斗群，也就是 BTG 战术编组方式类似，只是在装备的信息化程度、战场态势感知能力、营火力、打击范围以及空地一体化协同方面，解放军具备一定的后发优势。中方指挥员在接受采访时还提到一个关键词，引起了我的注意。他说，通过此次演习，我们对域外无依托战法打法和保障方式有了新探索。所谓域外无依托，是一个首次在国内媒体公开提及的专业词汇。按照我的个人理解，这是指解放军作战力量通过战略机动运输投送至领土以外的陌生地域，在缺乏完备战场建设的野战环境下，拉上去就展开，展开就投入作战。在这样的苛刻条件下，既要打得赢，补给保障又要跟得上，这恐怕是一个军事强国才能作答的难题。它同时也拓展了解放军遂行任务的这个条件边界，更好地捍卫域内域外的国家利益。经过近2个月时间的6轮投票，英国保守党党魁的选举结果于当地时间周一中午正式揭晓。现任外交大臣特拉斯击败印度裔的前财政大臣苏纳克，当选保守党新领袖。特拉斯将在周二获得英女王的任命，正式入主唐宁街10号，成为新一任首相。在英国深陷能源和经济泥淖之际，从约翰逊手中接过烂摊子的特拉斯，真的能给英国带来新气象吗？为何英国民众和英国盟友普遍对特拉斯的上任感到悲观？来看报道。英国1922委员会主席格林厄姆布雷迪周一宣布，现任外交大臣特拉斯获得81326票，前财政大臣苏纳克获60399票。特拉斯以近15个百分点的优势赢得英国保守党党魁选举。1922委员会由保守党议会下院普通议员组成，负责监督选举或罢免党派领导人。曾在今年6月对看守首相约翰逊发起不信任投票。英媒披露，特拉斯和苏纳克在选票公告发布前约10分钟知晓了最终结果。苏纳克此前一天接受英国广播公司采访，被问及未来计划时称，自己不论是什么身份，都会继续支持保守党政府，间接承认已在党魁选举中落败。特拉斯和她的丈夫周二将飞往苏格兰巴尔莫勒尔堡，接受在当地度假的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的任命，正式成为英国新任首相。现任首相约翰逊也将前往当地面见女王。之后，特拉斯将返回伦敦，并于下午4时向全国发表讲话。此次英首相就职仪式引发外界高度关注。首先，这是史上第一次打破女王在英格兰任命首相的惯例。英媒称，可能与96岁高龄女王的健康状况有关。其次，特拉斯在加入保守党之前，曾站在保守党的对立面。他在大学时期担任牛津大学自由民主党主席，并曾在电视上大声疾呼废除君主制。In Britain, only one family can provide the head of state. We Liberal Democrats believe in opportunity for all. We do not believe that people should be born to rule. In your first meeting with the Queen, will you apologise for wanting to abolish the monarchy? Well, I've already. 事实上，走马上任英国首相后，让特拉斯头疼的绝非女王，而是英国目前正遭遇的前所未有的能源危机。从10月起，英国家庭的年度能源价格上限将大幅上调80%，达到创纪录的3549英镑，约合人民币28220元。而这一数字将在明年1月继续走高。英国的企业和家庭纷纷发出警告，如果没有政府帮助，他们将无法度过这个冬天。由于能源价格的不断飙升，英国国内通胀率也刷新近40年来的高点。根据英国央行8月发布的最新报告，英国今年的通胀率预计将达到13%以上。美国彭博社调查显示，英国第2季度的 GDP 可能萎缩0.2%。英国央行警告称，英国可能会在今年第4季度陷入衰退，并在明年全年继续萎缩。分析指，这些数据意味着英国可能正在从后疫情时期复苏的进程中暂停，并可能开启一段维持更久的经济衰退。
高通胀和能源成本上升，近日已导致英国的多个行业出现罢工活动，要求以更大的幅度涨薪，帮助其家庭支付不断突破新高的能源开支等账单。If you become a prime minister, please try and think of those that are working, struggling, and are very worried about, the winter, about the bills, about the fuel cost, about the food prices. Try and manage that as soon as possible before people just go mad. 泰晤士报的报道形容，英国正处于危险的临界点，如果政府不采取必要措施，超过300万英国人或将在2年内陷入极度贫困。此外，报道还引述了一份被曝光的国家战略文件，英国警方正在制定应对生活成本危机的紧急方案，因为在当前经济动荡和金融不稳定的情况下，今年冬天英国可能会出现犯罪率上升、公共秩序崩溃，甚至警察内部腐败等最坏结果。但保守党政府尚未提出任何有效对策来化解这场数十年来最严重的危机。党魁选举期间，特拉斯的大部分言论集中在减税和批评要求政府救济民众的建议上。特拉斯曾表示，一旦当选，他将撤销英国政府于4月间上调的国民保险缴费比率，暂停对能源产业征收环保税，以帮助受税收挤兑的家庭。不过，外界普遍认为，特拉斯的方案根本拿不出手。有经济学家担忧，这些减税措施可能会加剧通胀，令政府财政状况进一步恶化。此外，尽管特拉斯口口声声承诺将在当选第1周就能源问题迅速采取行动，但他却拒绝透露任何细节。Well, because she is, focusing on things like tax cuts that would benefit the very richest when it is ordinary people across the country who desperately need help to feed their children and heat their homes. So the obsessions of a tiny number of Conservative Party members are not the right priorities for the country. So I think it won't take very long to see whether she is going to govern as a Prime Minister with a focus on the real priorities of the country. 此外，在俄乌冲突持续的背景下，特拉斯在竞选过程中，为了争取支持，又提出到2026年要将国防开支提高到 GDP 的 2.5%， 并在2030年提高到 3% 的激进主张。观察人士批评称，一面主张大幅减税，一面又要激进地提高军费，特拉斯似乎没有考虑过财政上的可行性。卫报引用英国财政研究所的数据称，特拉斯的扩张军费主张将在4年内使英国的国防开支从目前的482亿英镑增加100多亿英镑，并在2030年之前再增加至少120亿英镑。特拉斯的政见屡遭批评，与他跃上政治前台时间不长，以及为了迎合选票不停左摇右摆密切相关。现年47岁的特拉斯在2010年才首次当选英国议会的下议院议员。此后，他辗转数届政府，在担任外交大臣之前，他先后负责过儿童保育和教育事务、环境食品和农村事务、司法、财政、国际贸易等工作，非常庞杂，且每个职务的在职时间都不久。这也使得特拉斯自去年9月在约翰逊内阁中获任为外交大臣后，不靠谱的言行层出不穷，饱受外界诟病。今年2月，特拉斯访问莫斯科，与俄外长拉夫罗夫会谈后，拉夫罗夫在记者会上质问他，英国是否承认俄罗斯在沃罗涅日州和罗斯托夫州的主权。位于俄乌边境地带的这2州原本就属于俄罗斯，但面对拉夫罗夫的公开质问，不熟悉俄罗斯地理，误以为这2州属于乌克兰的特拉斯失误回应，遭到俄媒和政客的连番讥讽。 There is no doubt that the stationing of over 100,000 troops on the Ukrainian border is directly put in place to threaten Ukraine. Разочарован тем, что разговор немого с глухим у нас получается. 更令外界哗然的是，上月23日，特拉斯在伯明翰的一场竞选活动中被问及是否会下令发射核武器时表示，必要时他会毫不犹豫地按下核按钮，即使这意味着全球毁灭。 I think it's an important duty of the Prime Minister. I'm ready to do that. But faced with that task, I would feel physically sick. I'm ready to do it. 外界注意到，特拉斯所提名的重要人事安排也充斥着相对资浅的政治人物和以强硬保守党人为集体标志的色彩。已被特拉斯提名为财政大臣的科沃滕，也是一名2010年才进入英国议会下议院的政治人物。
即将出任外交大臣的克莱弗利是到2015年才首次当选英国国会议员。年轻时曾经从军的克莱弗利，从2019年才开始担任部长级职务。国防大臣则由现任的华莱士继续担任，而内政大臣的职务则将由1980年出生的非洲印裔移民后代布拉福曼出任。保守党内此前不看好特拉斯的人物则全部遭到清洗，包括英国现任副首相拉布、内政大臣帕特尔、卫生大臣巴克莱、保守党议会党团领袖斯宾塞，以及曾竞选过保守党党魁的前内阁大臣戈夫等人。这次特拉斯组阁呢，这些人原来从政经验并不多，他在有限的任期之内，他急于要做出政绩，这样的话他就有可能会冒进。那么现在就在这个特拉斯在竞选过程中呢，已经有过一系列所谓的这种强硬的表态，其实就在国际上边已经造成了挺大的风波。我想可能就是英国内政外交的政策上面然后还有执政的风格上面，我觉得可能会要更激进一些。最新2项民调显示，特拉斯与其内阁的执政前景不被看好，民间支持率每况愈下，只有12%英国人认为特拉斯会是出色或伟大领袖，52%的人认为他的表现会很差或很糟糕。至于他会不会好过现任首相约翰逊，看好和看衰他的比率参半，但大致认为他将是铁娘子撒切尔夫人之后多位首相中最差的一个。英国保守党晚间刚刚确认特拉斯当选党魁，英国迎来史上第3位女首相。那么迎接这位女首相的有哪些紧迫挑战呢？当务之急肯定是内政的挑战，是如何来迎战通胀猛虎，更具体的就是如何来抑制居高不下的能源价格。特拉斯将它描述为 living cost crisis， 所谓生活费危机。那么当特拉斯一进首相府，能源危机已经是10万火急了。俄欧斗气现在已经进入到关键阶段。上周末，俄天然气公司以难以检修为名，无限期中断北溪1期的天然气管道供应。那么作为对此前 G7 宣布要将俄罗斯外输油气实施所谓价格限制的一个强硬回击，欧洲天然气的价格上周跌创新高，今天呢再度跳空高开35%。欧洲股市周一普遍下跌，欧元对美元的汇价再创20年新低，罕见跌破美元的平价线，报1欧元对98美分。那么特拉斯还没就任，今天《泰晤士报》《每日电讯报》等几家全国性大报的头版大标题呢，都有同样的关键词，所谓 Energy Bills Freeze， 也就是能源账单封顶。《每日电讯报》的说法最夸张，说此举意在避免所谓的 Energy Armageddon， 也就是所谓的能源大灾难。有英国记者就爆料说，最近这几天，但凡有保守党议员与特拉斯这个阵营接触，谋求内阁的职位，都会被明确告知，必须无条件支持新首相的能源账单封顶计划。那么这个计划不外就是以政府补贴来干预油气电的价格。那么德国最新抛出的补贴额度是650亿欧元，那么有传英方动议的2年补贴额度高达1000亿的英镑。那么在经济衰退、通胀高企、罢工不断的当下，这么大一笔钱到底从哪里出呢？这无疑是特拉斯他上台之后的一个最大考验。也因此，我对那些个持所谓 BNO 证件幻想在英国开辟新生活的10多万香港人捏了一把汗。没错，约翰逊们确实曾经对他们做出过承诺，但是在意欲重新开始本就难上加难，又逢英国经济压力山大，生活费危机已然燃眉。那么当初的承诺还有多大意愿，还有多少可能性被约翰逊的继任者们落实跟进，这要打上一个大大的问号。即将上岗的女首相又将如何办外交？她在竞选阶段的那些对华强硬言论会有落地可能吗？尽管特拉斯是从外相任上走向唐宁街，但是呢，事实证明他恰恰是因为外交表态在反复爆雷。比如被媒体问到马克龙是敌是友时，特拉斯竟称无法确认。那么就在英吉利海峡两岸引发了极大的争议。法国总统本人在特拉斯发言次日也高调回呛，无论谁当领导，英国都会是法国的盟友。虽然英国领导人有时会哗众取宠，小错不断。那么至于特拉斯在媒体访谈中拿核按钮说事儿，直接威胁俄罗斯，更是被国际外交战略学界猛批是失言、失礼、失范的典型案例。
没错，特拉斯他在竞选期间涉华负面言论不少，但是打所谓的对华强硬牌是特拉斯与苏纳克的共同选项。事实上，一段时期以来，经营所谓的反华人设已经被美西方不少政客当作即插即用的选战工具。比如呢，此前《泰晤士报》就曾以特拉斯身边人的名目来爆料，说特拉斯当选首相后，将会把英方对华战略定位由当前的系统性竞争者调整为类似俄罗斯的所谓迫切威胁，并且呢，不再使用仍有必要继续发展与中国的经贸投资关系云云。甚至特拉斯也曾扬言要帮台湾地区搞所谓的自我防卫。可以预料，女首相上台之后，中英关系将会继续承压，英方预料也会持续追随美方推进所谓印太战略，以美英澳 AUKUS 三方协议之类持续在印太地区刷存在。但是特拉斯之前那些个涉华强硬言论，哪些是政坛人设凹造型的这个竞选语言，哪些才是落地推进的具体政策，还有待后续观察。更要提醒英方的是，英国在全球经济体 GDP 排行榜上名列第5的位置刚刚被印度取代，而印尼也已经制定了在2045年晋升全球第4大经济体的目标。所以英国的全球 GDP 排名很可能还会在不远的将来被亚太经济体所取代。那么就此而言，业已脱欧的英国以更大的力度去拥抱亚太，挖掘市场与发展机遇，才是英国的国家正道。甚至就当前最紧迫的经济课题来说，要真正走出衰退的阴影，摆脱滞胀的压力，英国也唯有向东看。而全球第2大经济体实际上是英方绕不过去的存在。中国驻英大使郑泽光忠告，希望英方不要被美国带偏节奏，跟风效仿。这呢，也是我对英国第3位女首相的忠告。近日，印度 GDP 总量超过昔日宗主国英国，成为世界第5大经济体，令印度举国振奋。不少印度民众乐观幻想，在未来几十年间，印度能赶得超越中国，直奔世界第2。而事实上，不少国际金融机构都对此持谨慎看法。来看报道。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报告，印度在2021年第4季度在 GDP 总量上超过英国，成为世界第5大经济体。IMF 还预计，2022年印度全年的 GDP 规模仍将继续压英国一头。如果前者能保持当前势头，到2027年时，其经济规模将超英国20%左右。消息一出，印度舆论大为振奋，一时间新德里各界纷纷高歌印度的经济高光时刻。Now, the IMF has also predicted that India could beat Germany to the 4th place by the year 2027. And the IMF has predicted that India's economy has grown by about 7% again this year. In contrast, the United Kingdom has been facing a serious slowdown. In the second quarter this year, the United Kingdom's economy shrunk by about 0.01%. 把前殖民宗主国英国抛出身后的好消息，极大刺激了印度的大国梦。印度财长希塔拉曼表示，印度的经济增长率将保持在2位数，印度陷入经济衰退的可能性为0。印度国家银行也在周6发布的最新报告中预测，印度有望于2027年超过德国，并很有可能于2029年超过日本，成为世界第3大经济体。印度商工部官员还大胆分析称，到2047年，印度将超越中国。近期，印度裔前财政大臣里希·苏纳克角逐英国首相一事，也一定程度上提升了印度国民的民族自豪感。就在 IMF 经济数据公布的同一天，首艘国产航母维克兰特号的正式服役，也令印度自豪感爆棚。在服役仪式上，总理莫迪高调宣称，印度正式加入航母大国俱乐部。विश्व के उन देशों में शामिल हो गया है जो स्वदेशी तकनीक से इतने विशाल एयरक्राफ्ट कैरियर का निर्माण करता है। आज चाहे ऑफशोर पेट्रोल वेसल्स हो, सबमरीन्स हो या एयरक्राफ्ट कैरियर्स हो, आज भारत की नौसेना की ताकत अभूतपूर्व गति से बढ़ रही है।
然而，所谓自主设计建造的维克兰特号关键装备依旧是极具印度特色的万国造。其最早设计方案由意大利提供，动力系统来自美国通用电气，传感系统由德国制造，雷达系统来自以色列，电力系统则由芬兰供应。更重要的是，维克兰特号暂时还没有自己的舰载机。由于印度目前的工业制造能力有限，无法自主研制舰载机，因此维克兰特号服役后将长期处于有舰无机的状态。而对于印度经济的高增长能否延续，诸多国际金融机构都保持了谨慎看法，认为印度虽然目前经济增速强劲，但依然面临着多重压力，经济增长动力或面临不足。花旗集团将印度本年度的 GDP 增速预期从 8% 下调至 6.7%， 高盛从 7.6% 下调至 7%， 摩根士丹利也表示印度本财年增长预期有下调40个基点的风险。美国银行指出，印度经济活动正在失去动力。7月大部分指标较上月有所下降，包括7月的港口货运量和航空货运量均有所放缓，汽油和柴油需求大幅下降等。同时，印度央行的不断加息可能会使这一趋势进一步加速。截至目前，印度央行已经加息140基点，业内预计印度央行还将继续加息至 6%。此外，印度还面临着能源和大宗商品价格上涨的压力，这可能进一步使得消费者需求和企业投资承压。半岛电视台的一篇评论文章认为，由于之前印度经济长期放缓导致统计基数较低，所以出现增速大幅跃升的情况并不奇怪，后续增幅能否延续这种态势有待观察。事实上，印度 GDP 超过英国一事的含金量也有待进一步考量。因为英国当前面临的是40年来最快的通胀，加上天然气价格上涨，导致英国及欧洲经济前景持续恶化。同时，今年以来，英镑对印度卢比的表现也十分疲软，汇率下跌了近 9%。此外，印度人口与英国也相差巨大，印度有14亿，而英国仅有6800万。印度人均 GDP 是2500美元，而英国是4.7万美元，差距不言自明。印度教徒报称，目前印度人均国内生产总值仍然较低，制造业增速放缓，还出现较大的贸易逆差。它这次呢，这个超过英国呢，也肯定是一个长期的趋势。但是呢，会不会像印度自己所说的赶得超越啊？我觉得这都是一个过于乐观的这个说法啊。实际上，印度经济从来没有实现过让很多人预期的这种可能性。在印度的这个政治体系里头啊，领导人是所谓选举制选出来的，但是缺失了这个关于这个问责制、责任制的这一块啊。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印度的政客呢，就是很随意的就下承诺，包括莫迪现在说2047年印度要成为发达国家等等这样的承诺呢，这个都是属于这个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但是他说了，满足了这个所有印度普通民众的这种民族主义的需要。面对印度展现越来越强的大国抱负，中方应当如何看待？有分析指，对于印度国内一些战略精英表现出的以美制华思维，需保持警惕；对于印方任由边界问题影响中印关系全局的短视，需加强提醒和沟通。而一个显而易见的现实是，同为发展中大国的印度，要想实现成为发达国家的大国梦，实现经济长远稳定向好发展，良好的周边安全环境是必不可少的。这也就决定了印度必须与中国这个巨大市场和经贸伙伴保持积极的合作。中印之间呢，经济其实是存在这个相当大的这个互补性的啊。疫情之后啊，实际上印度政府也在搞这个经济脱钩中国的政策。但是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个贸易量还是在这个逐步的增加的这么一个状态。也就是说，中印的经济合作本身是有它内在的这个动力啊，和它内在的这个逻辑的。但是呢，这个中印关系大的这个趋势上呢，是存在一些消极的因素，包括中印经济合作呢，它也是存在一些阻碍它的这个因素。这些因素呢，都会影响到这个长远的两国的这个合作的方向。美国白宫周五宣布，美国总统拜登将于月底在华盛顿主持第1届美国太平洋岛国领导人峰会。美媒称，在中国影响力日益增大的情况下，这是美国加强与南太岛国关系的最新努力。不过，美国政府一向将南太岛国视为地缘战略的工具，过往种种口惠而实不至的做法，让拜登很难重新获得地区国家的认可。
周二，外交部新任发言人毛宁介绍了中国与南太岛国合作的最新进展，并表示，我们对岛国的援助从不附加任何政治条件。今年以来，就不断宣称要强化在南太地区存在的美国又有了新行动。据美联社报道，白宫宣布，拜登将于本月28日至29日在华盛顿主持第1届美国太平洋岛国领导人峰会。报道称，在中国影响力日益增大的情况下，这是美国加强与该地区关系的最新努力。白宫新闻秘书让·皮埃尔通过声明宣称，此次峰会将展示美国与太平洋岛国和太平洋地区深厚和持久的伙伴关系。这种关系以共同的历史、价值观和人民之间的联系为基础。峰会将反映出我们在气候变化、大流行病应对、经济复苏、海上安全、环境保护以及推进自由开放的印太等关键问题上不断扩大和深化的合作。白宫称，拜登已邀请密克罗尼西亚、马绍尔群岛、帕劳、瑙鲁、基里巴斯、巴布亚新几内亚、所罗门群岛、瓦努阿图、萨摩亚、图瓦卢、汤加和斐济等12国的首脑参加此次峰会。路透社称，白宫没有具体说明哪些国家已确认出席峰会。你邀请的这12个国家其实都是在联合国有投票权的。它有3个自由联系国是密克罗尼西亚联邦、马绍尔群岛以及帕劳。那么马绍尔群岛和帕劳就在的这个台湾所谓的邦交国之中。拜登政府可能也是想借此机会来对于在经营岛国的基础上，针对于台湾因素有一些具体的动向。美联社提到，白宫是在所罗门群岛近日决定暂停外国军舰访问后，宣布召开峰会的消息。此前，美国及其盟友对所罗门群岛与中国达成的政府间安全合作框架协议一直感到担忧。兰德公司高级国防分析师德里克·格罗斯曼表示，这次峰会将为华盛顿提供一个机会，不仅加深与太平洋岛国的关系，而且可以象征性地驳斥美国在那里的影响力正在输给中国的说法。本月要召开的这样一个太平洋岛国领导人峰会，其实也已经筹谋很久了。从今年以来，就是关于借联大这个机会要召开这样一次集体峰会，美国媒体也频频放风说要出台一个正式的关于太平洋岛屿的这样一个战略，要把它正式嵌入在2月份发布的这个新版的印太战略当中。由此可见，其实美国对于南太这一片海域的重视程度其实是在不断的提高的。深圳卫视注意到，南太平洋几十年来在地缘政治上并不十分受关注，但现在美国对这一地区的关注度显著提升。拜登政府上台以来，美国加强了与太平洋岛国的接触，先后派出由白宫印太事务协调员坎贝尔、副总统哈里斯以及常务副国务卿舍曼等人率领的官方代表团出访，并宣布计划在所罗门群岛、基里巴斯和汤加开设大使馆。今年6月，美国还与澳大利亚、新西兰等5国建立蓝色太平洋伙伴关系，以与太平洋地区国家建立更密切的联系。在中美竞争的大背景下，南太平洋地区被美国赋予了特殊的意义。美国将南太岛国视为在第一岛链外围堵中国的棋子，在多域战、分布式作战等美军作战概念中，南太岛国的分量日趋加重。美军计划扩充并强化南太地区的军用机场，以作为在日本等国前沿机场的后备或备份机场，还计划在帕劳等地部署陆基中程弹道导弹。尤其美国的3个自由联系国，它其实是在南太平洋的北部地区，它是在位于第2岛链和第3岛链之间。我们知道，就是美国对我们传统的我们所谓3条岛链的这个封锁战略，自由联系国是美国很重要的一个军力的组成部分，是他们军力投送的一个重要据点，包括可以联动关岛和夏威夷等等这样一些，包括和他的盟友澳大利亚。所以说，这个地区对美国而言，其实不是后院，胜似后院。不过，外界对拜登再次寻求主导该地区做法的效果持怀疑态度。有分析人士称，拜登政府的随意接触战略几乎没有产生什么有意义的成果。纽黑文大学安全问题专家霍华德·斯托弗认为，美国必须为太平洋岛国提供在受到攻击时的战略军事保护，以及美国正在履行气候变化巴黎协定规定义务等保障，才能重塑在该地区的信誉。相比之下，中国与南太岛国的交往显得更加务实。长期以来，中国在南太岛国实施了大量契合实际需要的援助项目，有力促进了当地经济发展和民生改善，得到岛国政府和人民的一致欢迎。
深圳卫视注意到，拜登所邀请的12个岛国中，绝大多数与中国保持着良好的互动和往来。中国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今年5月底出访南太平洋多个岛国期间，与基里巴斯、萨摩亚等国签署了52份双边合作协议。年初，汤加发生火山爆发与海啸，中国进行了实实在在的灾难救助，出动运20鲲鹏重型运输机，分批次运送大型救灾物资，协助重建。有学者指出，在2006年汤加发生政治骚乱时，中国也是唯一愿意帮助汤加重建的国家。瓦努阿图与中国则在今年迎来建交40年，在斐济，中国“一带一路”倡议得到了欢迎和支持。近期，中方援助南太岛国的不少项目都取得了重要进展，如巴布亚新几内亚的亚恩加省医院、萨摩亚的中萨友谊公园等项目竣工并交接，相关进展都是中方和岛国精诚合作的结果。外交部新任发言人毛宁在周一的记者会上也就中国与南太岛国的合作作出回应。我们对岛国的援助真心实意，注重效果，从来不附加任何政治条件。中方将继续坚定不移加强同岛国各领域的务实合作，为岛国人民带来更多实实在在的福祉。事实上，美国对中国的打压远不局限在南太地区。近日，美国政府不仅宣布延长对华关税法定审查时间，维持对华加征关税，还有报道称，拜登政府将继续限制美国资金投资中国科技企业，并可能在数月内签署相关行政命令。此外，拜登前不久签署的2022年降低通胀法已经规定，禁止获得美国政府补贴的半导体厂商在中国扩大投资。毛宁表示，对美方动用政府权力打压中国企业的做法感到关切。美国泛化国家安全概念，人为对中美经贸往来和科技交流设置障碍的做法，与市场经济原则和国际经贸规则背道而驰，有损国际社会对美国营商环境的信心，也将会反噬美国自身。中国政府将继续坚定维护本国企业的正当合法权益。公开资料显示，作为外交部新任发言人，毛宁曾长期从事亚洲方向的工作，先后担任外交部亚洲司朝鲜半岛事务办公室主任、中日韩合作秘书处副秘书长、驻美国使馆参赞、外交部亚洲司副司级干部、外交部亚洲司政工参赞、外交部亚洲司副司长等。